排行榜生命灵数看喵喵大师，嘴巴拉链有拉好的前3名，知道安全警戒线在哪里。只要没被发现，就什么都不会说。只有更聪明的人可以问得出线索。今天这集真的很重要，让你马上找出能够守口如瓶的人。生命灵数看喵喵大师，拿回你的人生主导权，知道灵数相处很简单。欢迎订阅、分享、按赞、开小铃铛。嗨，大家好啊，我是喵喵大师。今天来说很实用的排行榜，就是嘴巴拉链有拉好的前3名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各位一定碰过这种情况，当你遇到困扰了，想找人商量看看，但不希望全世界都知道你在烦恼这件事的时候，是不是很想知道该找谁讨论才好？最害怕的是，你今天只和一个人说，但明天全世界都知道你在烦恼，怎么办？这时候是不是很需要超能力，让你马上找出能够守口如瓶的人？今天这集真的很重要，赶快按个爱心收藏起来。用生命灵数看天赋是喵喵大师的独门绝技，今天的密码是487，赶快笔记吧，可以检查看看身边有没有这些数字的人哦。生命灵数和生日数字有这3种特色，就是能够保守秘密、嘴巴拉链有拉好的人。如果你没算过生命灵数，怕不小心算错，或是解读没把握，想知道自己有没有上榜，就让喵喵大师帮你算，来帮你咯。按资讯栏连结就可以，很简单的。有喵喵大师帮你算的同学，请对号入座，马上知道有没有上榜。让我们开始吧。首先上榜的是数字4，有2个以上的人，自己到底有几个4？灵数小白不会算怎么办？按资讯栏连结就可以帮你哦。有4的人是知道安全警戒线在哪里的人，有2个以上的4，当然就更加敏锐了呀。换句话说，很多4的你是有安全雷达的，也明白知道的人就躲不掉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因为你可能从小就被试炼过好几次，让你深刻明白，不知道的人才真的没有压力。很多4的你很容易在家里的抽屉挖到宝，也许是一本泛黄的笔记，在好奇心驱使下，你小心翼翼地翻开了第1页，才发现它是日记，里面记载了爷爷年轻时许多有趣的故事，还有爷爷奶奶结婚后生活的点点滴滴，充满了你不知道的生活细节，感觉很好玩。越往后看，你开始发现事情变得复杂。日记里有2页是被刻意粘贴在一起的，似乎是有什么秘密才会被封印起来。因为你非常的好奇，于是拿了手电筒，想用透光的方式看能不能知道里面到底写了什么。只隐约的看到一点点，是爷爷年轻时曾做过一件让他非常后悔的事情。为了不让奶奶伤心，他选择将这个秘密埋在心底。只不过这件事也成为了爷爷心里的阴影。很多4的你看到这里，保证心里是五味杂陈。虽然看不清楚这个秘密到底是什么，但你内心的安全警示灯已经警铃大作了。你明白爷爷的这个秘密一定非常重要，而且对奶奶来说可能是一个沉重的打击。很多4的你会开始犹豫并天人交战。虽然你很想知道爷爷到底做了什么事才这么后悔，甚至变成心理阴影，但泛黄的日记本已经很脆弱了，要把粘在一起的2页拆开根本不可能。去问爷爷，要小心爷爷的血压瞬间飙高，要是奶奶因此气到心脏病发怎么办？这绝对不是胡思乱想，而是风险管理。你在思考这个好奇心的代价值得吗？有很多4的你在内心警铃大作后，就会思考，要是自己挖出尘封已久的秘密，让整件事爆发，爷爷奶奶都病倒，就太可怕了。在这个瞬间，你的好奇心会立刻浇熄的，意识到知道秘密的人是无法置身事外的，决定悄悄把日记本放回去，把嘴巴的拉链拉好。这可是有很多4的你才懂的道理哦。接着上榜的是有8的人，为了减少喵喵大师 NG 的次数，就不教学了，请按资讯栏连结就可以帮你哦。有8的人，你很容易遇到令人尴尬的事，因为你天生就有8，有一个就很厉害了。很多时候尴尬的是别人，不是你，在微妙的时间点出现，成为现场目击者。就算有千百个不愿意，你也只好帮忙保密。当你摆出除非被发现，不然干嘛要说的态度，会神奇的令对方感到安心哦。例如，你和一群朋友正在学校图书馆自习，正当你专心的做着作业，突然听到背后发出一个声音，
似乎是笔掉到地上了，你回头一看，发现好友正在低头捡笔，你正好打算问他作业的问题，才发现他假装在写作业，其实在写信。他发现你看见了，脸色瞬间变得苍白，赶紧把信藏起来，慌张地说没什么。你虽然觉得奇怪，但还是装作没事的样子。直到回家的时候，他才忍不住问你有没有看到他正在写的东西。你回想了一下，只有看到一个人名，对有疤的你来说，没有细节等于没看到，于是就摇摇头，表示自己什么都不知道。看到你淡定的反应，相信你应该没说谎，他才很害羞地告诉你说，这封信是他写给班上另一个同学的，信里表达了自己对那位同学的好感。你听了之后，立刻明白了他的担心，如果这封信被爱凑热闹的同学发现的话，8成会被嘲笑，被当成八卦的素材，还没诞生的恋情大概就直接消失了。他是因为你的反应很冷静才决定说出来的，但是在恋情能够顺利公开之前，他想请你帮他保守这个秘密。有疤的你只好继续淡定的点点头，就是这样的巧合又让你多了一个保密事项。接下来的几天，他很努力和那位同学拉近距离，感觉很好。有人对他们的关系产生了怀疑，接着两人的互动成了全班关注的焦点。但你无法和大家一起聊天，享受青春的感觉。为了避免事情的真相从你这里曝光，你只能把嘴巴拉链拉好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。和同学们聊天时，还要刻意避开这个话题。你淡定的程度，让大家以为你没有恋爱雷达，完全不知道有疤的你早就知道，只是在保密而已哦。上榜最厉害的是7号人。生命灵数不会算，欢迎参考以前的节目。想马上算，按资讯栏连结就可以帮你哦。7号人，你的聪明才智是从小就藏不住的，就算你打算低调，表现平凡，但只要有人想从你这里打探秘密的蛛丝马迹，你的内建智能系统就会瞬间自动运作，模糊话题焦点，引导新的目标。这个意思就是，只有比你更聪明的人才问得出来哟。例如，这学期你的班上来了一个转学生，刚好坐在你的旁边，常常问你很多事情，而7号人的你很知道怎么帮助他，于是你们很快就变成好朋友了。这个转学生的个性是阳光活泼的感觉，说话有礼貌，给大家印象非常好，而且擅长跑步，在全校比赛时担任最后一棒。接棒后快速超车，赢得大队接力的冠军，全班开心得不得了，大家又更喜欢他了。但这位风云人物其实有个不为人知的秘密，就是梦想成为小说家，在偷偷的写小说。但7号人的你无意中发现了这件事，你平淡地问他：“这是你写的故事吗？”他突然脸一阵红，甚至讲话变得有点结巴，和平常开朗自信的样子完全不一样。他紧张地拜托你一定不要说出去，因为觉得自己写得不好，担心被同学知道后会被嘲笑，或是被说没有天赋，不如去跑步。7号人的你马上理解他的烦恼，你不希望他被嘲笑而放弃自己的梦想，所以答应请求成为秘密的守护者。但冰雪聪明的7号人，你很清楚，写小说的能力要进步是需要观众意见的，于是你提议自己可不可以当第1位读者，而且会用纯粹的读者角度给他意见回馈。这个提议让他感动到不行，终于有人认同他的梦想，还愿意协助。因为太开心了，你们常常不自觉地讨论起故事的内容、角色的个性，之后还笔记下来，让听到片段的同学好奇问：“你们是在写小说吗？”他当场害羞了起来，无法回答，只能一直看着你。7号人的你立刻回应说：“我们在看一本有点冷门的原文小说，为了确定我们真的有看懂，所以才要笔记。”大家用佩服的眼光看着你们后，就自动解散了。真的只有比7号人更聪明，才问得出答案吧？重点来了，如果你是上榜的嘴巴拉链有拉好的人，也就是4有2个以上的人，有8的人，7号人，请先从认识数字4、8、7的特质开始。例如，数字4发现知道有风险，就会当不知道的人；数字8只要没被发现，就什么都不会说；数字7只有更聪明的人可以问得出线索。能力虽然不一样，但结果就是嘴巴关很紧啦。这些是你的原生能力，也是本能和天赋。想要展现自己，就要从这些地方开始着手。
灵数新手不用担心，可以参考以前的节目，在资讯栏里面就有数字487的连结哦。喵喵大师希望你拥抱生命灵数的特质，认识自己的生日、灵数、剧本数、主题数、面具数、有数、缺数，让数字的能量成为你迈向成熟的助力。选择自己有的擅长的部分来练习，累积有效的努力，成果才看得见。只要方法对了，你的一切就会越来越好。还想知道更多实用的生命灵数排行榜吗？欢迎大家留言，以后找机会说。生命灵数看喵喵大师，你会越来越有魅力的哟。如果你觉得喵喵大师的灵数 2.0 对自己和身边的人有帮助，就欢迎订阅、追踪并分享给他们哦。我是喵喵大师，下次再聊喽。